他因长相凶狠，经常饰演各种反派，凶狠恶毒的鳌拜，野心勃勃心狠手辣的拜月教主，个个都是经典。但相比于这些角色，更多人喜欢称他为风月片教主，因为他不仅合作过香港所有的艳星，就连舒淇、翁虹都对他连连夸赞，可以说是无数青少年的启蒙老师。今天我们就来讲讲三级片扛把子徐锦江。徐锦江出生在黑龙江，是个纯正的东北爷们儿。在还没踏入娱乐圈前，体格健壮、彪悍硬朗的他喜欢上了画画这个艺术行业，于是父亲就让他拜入了市郊关山月的门下。关山月是个有名的画家，人民大会堂挂的《江山如此多娇》就是出自他手，能成为他的学生是一件很风光的事情。但徐锦江并没有把自己是关山月的弟子挂在嘴边，因为他认为如果自己没画出名堂，就会给老师丢脸。如果徐锦江能一直沿着绘画这条路走下去，那艺术界会多出一个著名画家也说不定。但父亲在香港挂牌行医，一家人都要跟着搬过去，徐锦江被迫放弃了这一行业，还意外开启了他人生的另一条路。1981年，香港无线电视艺员培训班第17招生，徐锦江的姐姐偷偷帮他报了名。就这样，身高185、长相英俊的徐锦江顺利进入了训练班，和刘德华、梁家辉成为了同学。他是班上看起来最凶，实际上却是最乖的学生。毕业后，梁家辉和刘德华一直都有戏拍，而徐锦江有时候连跑龙套的机会都没有。同期不同命的巨大落差让他无法理解，刘德华都已经是无限五虎之一了，自己却没有丝毫起势的迹象。于是徐锦江准备放弃当演员，去美国投靠爷爷。但这时他遇到了自己的伯乐麦当雄、麦当杰两兄弟。当时的香港影坛黑帮题材很火，而徐锦江的形象演正派很阳刚，演反派更像是本色出演。于是兄弟二人就准备大力捧红他，徐锦江当然也想证明自己。于是三人合作的第一部电影《神港奇兵2》上映了。因为徐锦江第一次当主演，所以每个镜头他都极力展现演技。电影上映后反响热烈，大家都在打探影片中那个声色的大陆警察扮演者是谁。不仅观众彻底记住了他，圈内导演更是纷纷邀约他出演电影。徐锦江的长相在黑帮和警匪类影片中很有市场，他开始片约不断，片酬直线上升。但或许是走红太快，来钱也容易，27岁的徐锦江花钱开始大手大脚，还把所有钱都投进了正值红利期的股市，牛市的时候赚了不少钱。下雨堵车，我坐不了计程车，买个车，你拿个卡一划，挂个临时牌就回家。不过有句话很适合他，成功了会所嫩模，失败了下海干活。但纸醉金迷的生活没能维持太长时间，一场经济危机就席卷了整个亚洲，高楼上每日都有排队跳楼的人，徐锦江所有的财产都被银行拍卖，不仅从豪宅搬到了小出租屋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而此时香港的三级片异常火爆，刚好曾经合作过的麦当雄导演也准备拍摄《玉蒲团》，于是找到了徐锦江，希望他突破自己。因为三级片拍摄周期短，来钱也快，所以他接下了人生的第一部风月片，却没想到一上映就斩获了2000多万的票房，他瞬间成了三级片最火的演员，和拍摄警匪片时如出一辙，其他导演纷纷拿着钱来找他。就这样，徐锦江开始了自己的风月片之旅。在整个90年代，各个三级片的剧组几乎都有他的身影，接连拍摄了20-30部，与香港所有的艳星都合作过。徐锦江还被业内的人称为风月片教主，就连王晶都说动作片成龙第一，三级片徐锦江第一。在风月片中，女星经常被占便宜揩油，而徐锦江却保持着自己的信念。他在拍亲密戏前会主动刷牙，不吃带有气味的食物，有身体接触也会先得到对方的同意，拍摄时出现生理反应会立即请导演喊咖。他还因此被评为三级片中口碑最好的男演员，舒淇、翁虹等合作过的女星对他都有很高的评价，甚至拍摄完还会感谢他。在徐锦江心里，他认为这就是艺术，而艺术和色情往往也只是一念之差。
在与张国荣、舒淇合作的三级片《色情男女》中，他扮演的华叔曾是个大明星，因为嗜赌成性，沦落到要靠拍三级片偿还赌债，这剧情简直就是自己亲身经历。最终，《色情男女》这部电影让徐锦江获得了第16届金像奖最佳男配角的提名，这是对他身为演员的肯定，也是对他三级片生涯的尊重。在这之后，徐锦江便宣布回到主流市场，不再出演风雨片。转型后的他尝试了各种各样的戏风，演技更是得到了脱胎换骨的变化。最为经典的角色要数《鹿鼎记》中的鳌拜，里边面目凶狠，嚣张跋扈，凌厉的眼神看得人心里发凉。观众看过这个角色后都认为他是鳌拜的原型，堪称无人能超越的鳌拜。还有《倚天屠龙记》中的金毛狮王谢逊，受目失明的谢逊全程白眼都是自己翻的，平常人做一分钟这个动作就已经难受得不得了了，而徐锦江一翻就是一整集，可见他有多敬业。在荧幕上饰演各种凶狠角色的他，戏外也是个敢爱敢恨的好丈夫，尤其是他与妻子结婚的经历，听了让人不敢相信。32岁的徐锦江在路上遇见了一位女兵殷祝平，女兵长得和自己画里画的梦中情人一模一样，他马上就认定了这是未来他要娶的女人。徐锦江马上跑过去对女生说，你好，我是香港演员徐锦江，我很喜欢你，我要和你结婚。女兵对他说了句神经病就走了。可缘分却很巧妙，半年后徐锦江在拍《飞狐外传》的时候又遇见了殷祝平，他再一次果断求婚，两人相约在第一次见面的地方相见，遇见了就结婚。就这样，他们第三次见面就领了结婚证，就连结婚照都是用剧组的戏服拍的。婚后的徐锦江给老婆取了个外号叫蚂蚁，因为她成了自己的助理，每天像蚂蚁一样勤劳照顾她的起居。那时的徐锦江可以说是爱情事业双丰收，但随着他接的剧本越来越多，经常演完这场就马上换个剧组演下一场，这种繁忙的日夜赶场使他非常疲累，有时还会陷入各种角色，分不清戏里戏外，更是无法控制的发火摔东西。长期的拍戏使他精神疲惫，找不到自己真实的样子，让他患上了抑郁症，严重的时候还有跳楼自杀的念头。他把那个空调关了，然后他开着那个窗户，穿着衣服站在那个窗边，他就讲了一句话，他说我觉得哥哥走的时候应该很美。如果没有妻子，也许他跟哥哥张国荣已经相见了。为了缓解病情，他推掉了所有片约，开始重拾画笔、素描、油画、雕塑，他将多年积累的情绪压力全部通过画作发泄了出来。经过妻子两年的陪伴，加上儿子的出生，让他找回了迷失的自我，还开展了徐徐丹青似锦江主题的画展，许多明星和艺术家到场，惊动了半个娱乐圈。他的作品还被中国邮政收藏，并出版了一套徐锦江主题的邮票，出版的明信片上还有着中国当代书画家的称号，有人甚至愿意出百万高价购买他的画，但被他拒绝了。他一直铭记老师关山月的话，最好的要留给国家。了解一个人，不光用听，还要用心。在别人口中，徐锦江总是与色情挂钩的三级片演员，可我们真正了解他之后，就知道他是一个君子坦荡荡的好演员。他不仅是一个影帝级的演员，还是一个敢爱敢恨的好男人，更是一个才华横溢的艺术家。徐锦江已经不再年轻，但他的传奇仍在继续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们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，如果有想了解的人物故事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可呀，咱们荣源可是只卖艺不卖身的呀。我玩完了他，不给钱就不算卖喽。